为什么这么多人会变成口呼吸者？答案藏在我们的脸型里。古代人类的头骨全都拥有宽阔的下颌和整齐的牙齿，宽阔的口腔意味着更大的气道。古人每天花3到4小时咀嚼坚硬食物，持续的机械刺激让颌骨充分发育。然后工业化食物出现了。研究者 Robert Corricini 花了40年，发表了250篇论文追踪这件事。数据非常清楚，当英国和法国最早引入柔软的加工食物时，仅第一代人中50%出现牙齿不齐，第二代是70%，第三代达到80%。Corricini 在猪身上做的硬食与软食对照实验也证实了同样的结论，吃软食的那一组，口腔明显更小。今天90%的人口腔偏小，牙齿拥挤，气道也跟着变窄。这种退化从出生就开始了。古代婴儿母乳喂养长达2到4年，吸吮的压力会将脸部向外拉伸，扩张上颚，同时强制进行长时间的鼻呼吸训练，因为吃奶时只能用鼻子呼吸。而现代社会用奶瓶喂养，过早引入各种超软食物，这个发育窗口就被关上了。缺乏咀嚼让骨骼变小，气道后部的软组织也跟着松弛，打鼾和睡眠呼吸暂停的生理基础就是这样形成的。